口天天下雨啊！大家看看，今天大暴雨来了，天天准时下雨啊！这个大哥啊，拿一把小雨伞，站在三轮车上面呢，雨水都打湿了，还不下来。哎呦，我打小伞都没白他，为什么不进来躲雨？我也想不明白他为什么要进来躲雨。哎，你叫他进来躲雨啊？我为什么叫他？你看他多可怜啊，他衣服都湿完了。这里有地方躲雨，他都不进来咯。哇，越下越大啊！看一下这个雨下到什么时候才停啊？那么人家不给他进来躲雨吗？他干嘛一直站在那里啊？全身湿完了啊！太敬业了，大哥。哦，吃完了才走啊。